下一个影响因素叫做温度。基本上呢，物理上的温度就是指平均动能，所以温度如果增加，就表示东西跑得快，运动得快，那运动得快，动能就会增加，于是就有两种影响。第一种，撞的机会会变多，大家在教室里面慢慢走，碰到机会少，请大家用冲板速往前冲，碰到机会会变大，碰到机会会变大，相同比例的时候，有效碰撞机会也会变大。第二个是因为我跑得快，能量强，撞起来就更容易产生有效碰撞，也就是说有效碰撞比例会变高啊。所以呢，以前是一分钟碰一千次，一千次里面有一百次有效，现在是一分钟会碰三千次，三千次里面会有五百次有效，所以就会每一千次里面会有五百次有效，所以这个就会大幅的增加我们有效碰撞的频率，所以反应速率就会变快。所以加热使温度上升是一个最容易使反应变快的方法，所以我们经常会在实验室里面用加热的方法让反应变快。那我们晓得温度变高反应会变快，但是它没有成正比。这边一个数字，每增加十倍会变两倍，你看过就算了。这在国中是不重要的，在国中是不重要的。国中只要知道温度越高反应会越快，但是没有成正比，没有成正比就可以了，没有成正比 ，OK， 就是温度的影响。下一个是催化剂，催化剂呢的动作是，它改变了反应的过程，然后使得反应比较容易完成，所以呢可以使反应会变得比较快一点，反应变得比较快一点。我们国中教你的都是使反应变快的催化剂，这样反应变快一点。那么催化剂都要变快一点啊。那催化剂有一个重点是，你要知道它有做什么，没做什么，还有能做什么，不能做什么。催化剂有做什么？有参加化学反应，没做什么，没有改变自己，没有反应球不改变。我有参加化学反应，但是反应球不改变。双氧水加二氧化锰的实验，现在加了五公克会二氧化锰，实验做完之后二氧化锰还是五公克一样。由此衍生的题目是，有人会写方程式 ，A 加 C 变成 AC，A C 加 B 变成 A B 加 C， 然后问你说谁是催化剂 ？C， 原来是 C， 后来还是 C， 做完之后都还跟原来一样，没有改变，就是它叫催化剂。所以催化剂有参加反应，但是没有改变自己，没有改变自己。还有能做什么，不能做什么？催化剂能改变反应快慢，但不能改变化学平衡。不会发生反应的还是不会发生。现在有这么多的双氧水，分解完可以产生十公克氧气，有加了催化剂十公克，没加催化剂也是十公克，只是快一点或者是慢一点，叫做可以改变反应速率，不能改变化学平衡，不会增加也不会减少产量，这是催化剂的两个重点。要知道催化剂有做什么，没做什么，能做什么，不能做什么的这个重点。接下来就是背了，我们有教一坨拉普的催化剂，把它背下来，在这个反应里面用谁当做催化剂？双氧水分解是我们开始就学过的，二氧化锰当催化剂，酯化反应有氢化物发下，浓硫酸当催化剂，因为它可以有脱水，因为它可以脱水。尿素、甲醛、树脂也是用浓硫酸当催化剂，也是因为它可以脱水的关系，所以浓硫酸当催化剂。哈伯法自然铁粉这里讲过了，所以一个重点，哈伯法的重点就是用铁粉当催化剂。最后一个是生物教过的，
都是身体里面的，身体里面的生化反应靠谁当催化剂？酵素。当然，不同反应有不同的酵素。我们说酵素当催化剂，就是要背的事情。请你把国中所教过的这些东西是当催化剂的，在什么反应当催化剂的记起来。OK， 只有催化剂。然后呢，就要催化剂。所以，请你要记得催化剂有做什么，没做什么，能做什么。不能做什么，请你背这些反应是用谁来当作催化剂，就是有关于催化剂的部分。OK。